幸福是小时候在妈妈的歌声中沉沉入睡，幸福是听到浴室传来爸爸的歌声暗暗偷笑，幸福是家中有人和你一样热爱音乐，惺惺相惜。用音符组成我们的共同语言，在歌声中交换心声，双向奔赴的亲情也很美好。好声音，我家最美好。